你甲看卖啦，这款的囡仔呢，你做爸母是安怎教出来的啦？刘姐，敢对阿妈那无大无细，你搞过来，叫你过来听了。我平常是安怎教你的？佳丽，今日甲阿妈回信嘞。我无诶，阿妈我爱我，一定要甲我回信嘞。啥物啊？我倒来甲你回信嘞。吼，即摆连我讲话你都唔听是无？安尼我无好好教你，你真正唔知道你要叫啥？啊好啊，我今日一步把你定到金色死哦！你真正不知影你老爸叫啥啦？啥啦？走啦！偷你！偷你！偷你去啊你！你安尼干去啦？安尼个爬去啊？你受伤啦？受伤是安怎？即摆唔干，要等到啥物时阵？等伊大尾的时阵再干都袂赴啊啦！我今日哦，一定要互你知影，啥物人才是你家神主啊！你不要去啦！你干啥物事？我这是可能变个气象吧？我，师长啊，师长，我你袂去做啦，今日是你生日呢。哎呦，你看啦，都是你害的啦。妈，我拜托你，你买什么代志拢怪这个囡仔啦？啊，不怪囡仔就怪你是无？啊，你哪里教囡仔哦？啊，你做人不客气，等你面囡仔面头前，写你那个面子。啊！你要叫这伊老母就要尊重伊啊！搁哭！哎呀，好是要困啊，几点啊？哼！啊，算搁打袂转啊！唔知你教囝你安怎教安怎教？囝啊！妈，我是让我老爹去买去。相信我，莫哭哈，妈妈带你去面洗洗。啊，你若无去睏，你走来给妈妈塞奶哦。嗯，妈，绝对无偷开哥哥的机。虽然我不是乖，天天叫阿妈生气，把哥哥忘记，但是我绝对袂做犯代志。妈妈辛苦，客气。妈妈给你泡。妈妈不是让你气到哭的，妈妈，我绝对相信你是一个乖囡仔，而且你无做歹事。妈妈，既然你相信我，为什么你还比起来怕？妈妈不敢啊。我唔敢你予大家骂啊！妈妈知影你足乖，
我嘛知影讲，你无可能去做歹代志，对无？妈，你莫哭，你哭我也唔讲。我怕死，我继续让陪着我妈妈生一面代志。家里你哪这么乖，这么待见？你相信我，妈妈相信你，妈妈绝对相信你。相啊，不敢，妈妈就不敢了。妈给我塞车去了。妈跟你讲，咱今嘛都去找真相，咱来找他，让爸爸、阿妈、阿哥、哥哥知影讲，家里上乖，家里无做歹代志，好。阿嬤，我真正无枉枉吃你。我知啦，阿嬤当然嘛相信你。哎，别气啦，提都提，阿嬤搁抱。妈，我用好伊钱啊。不行咯，钱是我的呢，我要给啥人就给啥人啦。把你这做媳妇来管我。妈，我有四个囡仔，特别我来买物件的时阵，每一个拢有份，啊，我家己若做袂到，我一份都袂买。妈，你给我小拜托一下，以后咱就爱安尼，莫让囡仔感觉讲咱大人无公平。哎，啊，你这是你怪我心？阿妈，你莫跟妈妈冤啦。啊，都不是我该冤的你嘞，伊该我冤的嘞。好，别人讲我大细心。哈，其实伊是为着阿丽啦。我来讲阿丽吼，同共款啦，拢甲伊阿舅共款啦。妈，你要来跟我爸讲话啦。我跟我爸讲。OK， 这拢无重要。小杨，妈问你，钱判件，你敢真正有确定？真的啊，我无枉枉吃你。我嘛无交给哥哥的钱啊，我会当发誓。那安尼钱判给了，你两有找过无？无，我发现钱无去，就骂家里，家里就跟我相拍。阿妈嘛无找，就骂我。等一下，找到啊！哪样安尼？俺大哥遐，俺你拢唔知影啊？哈哈，阿丽，拜谢啦！来，阿妈保佑你。妈，哼，好啦好啦好啦，买买买。我看看你要落雨啊！我来洒水烧嘞。嗯，哎，
阿弟弟回去嘞。家里，是嘞啊。你马上要跟哥哥回去嘞。为什么？因为你动手打人啊。虽然你感觉讲你家己是很冤枉的，也不过动手打人就是唔对。不对，哥哥失礼了。你哪会记得？以后做任何代志拢袂用冲动，咱就爱冷静落来，听对方讲的，解释是毋是有道理。咱哦，袂用干那徛伫家己的立场去想代志，知无？知。哥哥，我以后袂甲你冤家啊，但是你袂当阁冤枉我哦。好啦，安尼咱来听哥哥。啊，对啊。妈，我拄仔甲爸爸讲话嘛是大细声，咱伊当然我会甲伊回信嘞。妈，拢是阮两个不好，才会害爸爸这么生气，走出去。别紧，无咱等爸爸回来，咱做伊甲伊解释，爸爸就袂生气啊。安尼好无？今妈和妈妈同齐去准备物件，啊，今日是爸爸的生日。咱做伙甲伊庆祝，嗯，好。阿姐，你好，来找如萍哦。是啦，阿彩文，伊敢有伫个？你好，想我来啦，已经去台东啊。既然来吼，坐坐咧，我有话要甲你讲。多谢。我听如萍你讲，恁当你冤家是？是啦，迄天是我上过冲动，我即马嘛真后悔啊。多谢查甫人会当忍受吼，另外一个查甫人追求家己心爱的查某囡仔，迄是真正常的啦。也毋过。迄天我的态度确实是无啥好，是我也不对啦。唉，人甲人哦，有真侪时阵吼，拢会意见不合啦，是讲吼爱针对问题啦，唔当冤家啦。若是冤家，迄就无意义啊。爱知影对方的想法，互相吞论，拢让一步，安尼才是解决问题上解好的方式。阿姐讲的真有道理啊。我若先让两嫂听到这话，无念着我甲如萍，啊，跟阮姊夫都袂冤家啊！哎，对了，我听如萍你讲，迄一级棒有个的代理权是毋是，哦，杨氏企业提起？啊，那呢，恁就袂当卖啊？是啊，而且杨三太格外稳哦，做经销商啊，我是真反对啦。又唔过，阮几乎率赞成。讲嘛奇怪，像杨家这么恶质的人，阮几乎那是要跟伊合作的。我问你嘞，这药膏是毋是好产品？嗯，会当让恁委托行赚到钱。是啊。那呢，恁就想来要反对嘞？嗯？林秋一定是认为讲，既然这是一个好产品，阁会当互恁赚到钱，虽然伊讨厌杨家，但是甲恁合作，对恁来讲也无吃亏啊，敢毋是？是讲话讲倒转来，这杨家这么讨厌恁三个，想要邀请恁三个做伊个经销商，这确实是真奇怪。甲一个无生理道德的人合作，确实是真危险。你是翘翘人，安怎做会当维护着恁的权利，互恁赚着钱，这是生理上上个重要一课，免着去做决定啦。回去吼，好好想看要安怎做。想要找人讲一下话嘞，
哪会走来玉莲因家？敢讲我想要见的人是玉莲？是要找你妈妈，啊，你妈妈呢？我妈无伫个啊，伊甲苏婷阿爸去洗温泉。你哪知啊？啊，我妈妈有写纸条啊，顶管写讲爱之泉温泉旅社。感恩受后，你爸爸先来去啊。这大人哪会遐奇怪？为啥物伊遐尼爱洗温泉？是我看玉莲的大日子，我一定要给她一个难忘的暗暝。是不是哦？我应该甲你当通知讲你秘伫遮，啊，到时伊可能会甲你带回去啦，哈。不会，叔叔，你不要甲阮情人讲，你唔知影阮情人外公，外公吧？他是情人，是即摆的翁。玉莲，为了你的查某囝，你已经无任何退路啊！你若是无安尼做，姚金山绝对会放你煞。玉莲，三定。等你这久啊，你终算是来啊！有解无？我今仔为你报贴你上喜欢的音乐，你上爱饮的香槟，你上喜欢的花。等下哦，咱就先来饮一下酒，跳一下舞，刷来泡一下温泉，然后。苏婷，你真正足用心的，我实在足感谢你的。哦，是当然的啊！啊，你敢知啊？迄偌济查囡仔，想要主动挖过来和我笑笑呢。也不过，我拢个拒绝，因为我就是介意你这位的。所以讲，今仔夜，好可能会当安尼凊彩，对吧？所长，我知影你以后拢足有风度，嘛对我足有礼貌。其实我拢感激伫我心肝内呢。我知我知，啊，你今仔就是要来甲我感激，我唔知等偌久啊呢。是啦是啦，也毋过你嘛知影哦，恁查某人对这方面拢较敏感啦，
若是咱的关系是因为别个原因才开始，我是烦恼讲哦，安尼袂久长的。你即马讲这是什么意思？我的意思是讲，我希望所长哦，会当给我一寡时间，咱搁豆豆培养感情。啊？哇，玉莲啊，我予你时间也去无够长哦。啊，自从你开本也写了，我是一直在陪在你身边咧听你咧。只要你需要啥，你一开嘴，我一定做个到。敢讲我安尼心意，你感受袂到？我当然感受会到啊！而且我心肝内足感激你的。感激感激，你敢那样讲感激？啊，啥来咧？还是你即摆是咧应付我？啊？不是啦，我哪有可能是咧应付你啦？我是真心感恩的。又搁是感恩？无啊，你即摆是嘴硬讲的，是我严明山，心内想的拢是老细枪的哦。啊，无是安那声声句句来感激来感激去，啊，刷来动作就是一直拖刷。哎，不是啊，所长，你莫误会啦，我是敢那同情老细枪尔。那安尼就好啊，你莫搁丢住啊嘛，你得放开，吼、哦，放好开，跟我做伙，我一定让你幸福，吼、哦，一定的，一定。你是不是写中了？啊！你去反抗！你已经主动打入来一间房间啊，刷来要做啥？你也唔知，你莫去计较哦。所长，我拜托你，你莫逼我好不？好啊，我莫逼你。那呢，我即摆随通知恁娘来，计甲恁母仔囝带转去。拜托你，拜托你，你莫通知。我答应，我莫通知。阿哥，你莫去反抗啊！你莫逼我啊！啊，我的耐性是有限的哦。我就是无法当跟你做伙啊！你若是真正通知，我就带阮查某囝离开这，让另外人永远找阮无。我要走。你是要走啥的？就你这个。等你来个家，好可怜，敢放你走啊！你敢放开？你敢放开？你敢放开？啊！
回来了。多好，咱这回给恁姐夫过生日。恁一家我庆祝就好啦。莫安尼啦，啊恁刚才生意上意见袂合，敢一定爱跟恁姐夫结气？拜托啦，给我面子，莫跟伊计较。我哪肯跟伊计较啦？今日哦，确实做态度无好，你再惹伊生气啦。不过你嘛知影，自从进前台币的代志，一直到即马又搁个代志吼，阮确实有真侪性格要被透开啦。我是惊以后搁拄到即款的情形，我甲昌哥结婚啊，啊搁你翁仔某关系拢会拍歹去啊。所以我想讲哦，即个行起来，你要搬出去？无啦，我只是感觉，感觉人有淡薄仔忝啊。啊，我想讲要请一下假，再帮我甲春哥讲一声。你要去倒啊？还袂确定啊，啊，我哩都四界行行啊。好啦，既然你心情不好，四界行行嘛好啦。阿姐。歹势啦，我保证我以后尽量卖甲村口冤家，袂搁你歹受啦，袂搁你艰苦啊。我知影讲，你为着我，为了这个家庭一再让步。坦白讲，我嘛唔知恁姐夫是安怎尼啊固执，即摆真多人的话拢听袂入。好啊，卖讲这个啦，你就帮我甲村口讲，生日快乐啊！啊，还有啦，迄如果签约的代志哦，你帮我来讲啊，伊注意就好，我无意见。多谢你。喂，我先出来。事哪有你想遐简单？叶金山的个性，绝对不可能遐尼简单就帮咱煞。我陪你啊。为了生活，我袂用无应付伊。我随时都会陪笑面。看伊的面色，都是惊伊会找着借口有嫌我。我费神脑筋，就是惊伊会对我不择手段。想不到这天，还是总算来。豆豆啉，豆豆啉哦，莫啉伤凶，你安尼会酒醉啦。我就是要啉毛醉，我要醉到毛毛喵喵。你敢知影？我原本哦，就看我已经准备好啊，我有勇气面对这一切。谁知影？我还是无法度。我实在够无路用的。我伫这环境已经遐尼久啊，我现在都准备好啊，是安怎我就是做袂到，万一姚金山，要对付我，甲我的查某囝是要安怎？那呢，阮母囝是要安怎？啊？我。
哦，你可别才怪！你卖闹了，可怜了！你卖怪我！可怜啊！我是你的朋友啦，我不可能看见你伤害你自己啦！我够了嘞！你又跟爸爸做啊？我跟看你做朋友哦！我跟爸爸无共啦，我跟你当作是我的好朋友啦，拢是你跟我斗三工嘞，我嘛会想要跟你斗三工啊，对吧？啊！你一个人这辛苦，什么代志你拢一个人担，我一定拢看到啊！你足辛苦，我知影啦，对吧？所以有啥困难，咱大家做伙解决吧。你无需要你牺牲你家己，你什么责任啦？都是你。老师老师老师都有你我都可能我都接受不了我都要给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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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老师你我就是我都在给你我这里面的爱我老师你老师你我知道你情况很艰苦，玉莲，丁喜郎，丁喜郎，管不管欠你偌济，也是安那害你。我敢来当一世人，好好弥补你。将小娘仔当作是女妖精，三尺塔门为你弹牵挂。软面粉哦，都爱去有耐心嘞。软了老功夫哦，这面粉就会化了较水，知无？来，来。我做的素一定比你的较好吃。还无一定。安尼，咱来比赛，请爸爸做裁判，看谁赢。好啊。不管是胜输谁赢，爸爸拢会足欢喜的。我相信，恁食到恁做的寿桃，一定感觉是全世界上好食。来，我讲给妈妈洗衫无？像洗衫安尼弄弄，快出来，我们再出杯啦。哎，对。咱两手嘛，安尼，出来，加油嘛，赶快，快出来！我赶紧关门。情愿来点着如风中，像无情的太阳，也不愿为你割嘴，为你割眉毛。爸爸别吃，你来当先吃啦。
姐姐去练习跑步，拢无倒三个，等下一顿晚，嘛袂当回家。小秀秀，来来来，你看明刷出货了，秀秀睡觉。妈，爸什么时阵会倒啊？应该真紧就倒来啊！伊昨讲今日过生日，应该袂想我倒来。加油！明明爸爸倒来吼，还紧，甲阿妈请出来知无？好。阿哥，恁两个哦，今日是爸爸的生日，千万莫用冤家。还有爸爸过一个真欢喜的生日，知无？知。来。玉玲这查某真正是唔知好歹，我到底是倒一点输予迄个老细强，金山银山的好日子予伊不爱，竟然啊，甲一个有宝的老细强斗阵，这珍珠予伊当作鸟吃屎，一口气哦，我一定爱讨倒转来啊！所以哦，脚掌也是会开花啦。好佳哉无看。老细强，你竟然安尼拍我，佮骂我精神。好哈，恁两个啊，今仔互我遮歹看，我一定互恁知影。在高雄这个地区，得是我是会有什么下场？老大，你来。哦，所长啊，你穿到这个正式，是要去求婚啊？不，你住海边的哦，国家看要怎啊？等你升到分局长哦，我再来给你报告，看我位置。来，我有代志要交代。所长，你受伤啊嘞？来，我这有药膏给你抹啦。是啊。什么药膏啊？这抹是有效果。这日本进口的药膏呢，真正足好用的啦。是啊。我拢随身带条的呢，而且哦。这药啊，伫外口真歹买呢。我是靠我的博学历吼，才对三兄弟啊委托行买着的呢。什么呀？三兄弟的委托行？对啊，因最近这条药膏吼销到足好的呢，应该是赚爸爸。我不准你买是什么奥药膏啦？是。哎，对啊，你去调查看卖，看伊那三兄弟这委托行是伫倒咧卖这个药膏。是，我马上去查。哎，对。有人，是的，我是我不对啊。我你不需要跟我解释的，是我关心感情完的。我讲不对的人，应该是我，因为我早介意着你啊。本我想要把对你的感情一直放在心肝内，谁知会发生叶金山的代志？我无多控制自己的感情。有人，
你别怪你自己，你对我所做一切，我不是无感觉，也若无，那袂行到这步。而且伊个金三郎还在糟蹋你，我真不甘啊！师兄，你拄只讲，你一世人会好好弥补我，敢真实嘞？你袂后悔？你放心啦，我知影你有某有子，我袂去危害你的家庭，逼你离婚，向我负责。你若是愿意，有闲的时阵，现过来陪我，我就感觉真幸福，真满足。你若是嫌麻烦，迄嘛不要紧啦。我会当作这件代志无发生过，袂造成你的困扰。咱拢行到这步啊，我要哪有可能放你不管？真正一段婚姻，还佫加上爹母也声这么侪年，原本我对查甫人已经切心啊，啊，不过拄到你。好好重新相信爱情。其实，我唔知咱俩。既然命运甲咱绑做伙，表示咱两个有缘。师兄，我啥物拢无爱，只要你心内有我，我就满足啊。是嘞，我会回来啊。等下，还够有无？生日快乐！回头了，那可是怎啊等啊？无啦，了个为着暗时的代志，你生气哦？代志过去也有啥好生气？你若不爱去你房间困啊？我咧等你啊，我想讲你会等来食饭，那会知你是怎啊等来？多好，我妈袂食，咱做伙食哦。你也袂食，这样话你搁也袂食，
你一定巴肚就枵的啊。好啦，我是讲，若是我，你就唔免等嘛。你袂记得啊？每一年过生日时阵，咱拢会做伙食猪脚面线。阿妈有讲好，咱这世人都要安尼做伙食。好啦，饭菜拢冷去啊，我来重新煮一碗面线。袂啦，安尼就好啊。你已经有够忝啊，看你这忝啊，我也唔甘啦。就啊，我辜负你一届，我免阁辜负你，歹势。你是咧创啥啦？阿妈有遐尼严重？我刚才是顶煮一碗面线尔。好啦好啦好啦，无就安尼啦吼。只要咱阿爸能做回家。就小食冷，拢无要紧。来，人伫咧讲，生日的时阵食面线，都不用加糖，安尼哦，会收再等。来，免等哦。你嘛吃一嘴，不用等啊。啊，对起啊，对起啊！哦，对了，这手头是家里个家要做的，你等下一定爱吃，要来无用的惊喜不？我一定吃的。那个有啦，其实家里无偷提钱，这拢是误会。迄钱哦，是落个豆卡，伊无意注意到。我现在就害，但是无补我清楚，都误会，还佫甲拍个，一年就气我。没啦，伊还是最爱你的啊，伊佫阿公。去见你生日时阵，伊无应该对你大细声，等你等下要甲你回信嘞。那早也袂等着你，就困去了。好啦，志良，想要甲你请假几工啊？伊想要出去行行嘞。我了解，伊搁在气我。无。伊讲你是伊大兄，你若感觉这拢无问题，那呢，伊就愿意甲杨氏去合作，营销一本的药膏。啊，我真正是我，我太过生气了。我讲遐侪歹听话，伊一定就怨叹我，我只要是低我。安尼兄弟做阿尼阿久啊？这种什么款个性，你敢无了解？伊绝对不是迄款会扣分的人。伊想要出去行行的，伊就想讲，无要拍歹你兄弟的感情啊。师兄，是你啦。我拄则有检讨过，我不应该对你发性地，啊，当囡仔面头前对大细声，我感觉我伤过激动啊，你莫甲我生气好无？你莫回事嘞，行是我，我代志无母我清楚，都甲家里拍到安尼，我嘛不应该掠志龙出气啊，我今日不应该活着做我走，我先。就是你，我对不起你。
讲我变老假也受，但是过就过啊哈。未过十二点，花都过来你庆祝生日，我帮你唱生日快乐歌好不好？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我的老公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祝我亲爱的老公生日快乐。是啊，哦，明仔载开始哦，阮就要去山区做访视。袂忝啦，我感觉做即个代志哦，就有意义的。你嘛较早休困啊，爸，晚安。是不是也应该要较好治疗啊？明仔再较好以后啊，也不知道他是不是又在生气。可能来家，志玲，是你。先给你整理好了，我要给你找最重要的东西。什么东西？让我更加确定你是我缺少的那一半，我的那一半。不怕明天的世界会变成怎样？是嘞。是的，提纲我不应该对你状态的话，提纲我不应该对你这种态度。你这是英哥哟，那你话讲话啊？没个事。哎，你也是个学我讲话，你学这个，我都我来台东之前，我有领导找你，想要跟你回信的，也不过你不在。我也同样啊，我想想哦，你会当着我身躯边，也是较好啦。再看到你的笑容，对烦恼都拢无去啊。你是不是心情不好？你打枪过万个呀？
你真正想巴肚来面堂呢？什么拢知影？什么面堂啊？遐歹听！我是你的解语花。哦。发生什么代志？我只是跟我想法讲出尔，想要到全国，叫你想去，你对我，我现在不满啊。做伙做生意，的意见袂合，这真正常啊。我相信哦，恁三兄弟的感情哦，绝对袂遐尼简单就互拍败。这位刚，我敢留伫你身躯边做你的助手啊，我保证。绝对袂甲你惹麻烦。也毋过，我对助手的要求就严格哦。你有啥物专长，讲来听看嘛。我也要变魔术啊！我会当散播欢乐、散播爱，让遐破病人，让伊暗时在咧困的时阵哦，对笑。这听起来也无啥。啊，若无，我会当做你的媒婆啊！安尼暗时的时阵就袂孤单。才袂寂寞啊！像我这样好用，搁耐操的助手，你应该袂想记住我哦。你莫搁过来哦。我，我个学姐啊。嗯。今天学姐啊，恁是咪太好约过啦？你袂跟我困同间哦？敢袂呢？当然嘛袂用啊！才刚刚一顶眠床，一领棉被尔呢。问了真早，拄拄好啊。袂用啊！看你高声笑的啊！今天把我吵跳。你起来就讨厌，到底哪里？明仔载八点楼卡，过台集合，不准迟到。晚安。啊，你也是暗时困袂起我。算到咧，唔知通我转来，这查某囡仔人实在哦。何必缠缠着一结，繁衍三地缠身。甘愿啊！如果穿到这，袂做到一张符啊，哎，出去做读书，你也恐死哦。那阮爹咪啊，就是介意我穿黄衬衫，你是嫌啥？你家己看，你家己看几点啊？啊，才换转来，我咪嫁翁咧，嘛唔知影讲啊，留一个探听咧。做你去探听，探听了，你就知影讲哦，我猪肉西施哦，一定明花有主。明花咧，啊是三百花，啊是烟花。哦，你哦、喔，就是唔知欣赏查囡仔，才无人介意你。搁即马连一个女朋友都无。嗯哦，我也像你这般的啊，我甘愿来做回生。好啊，无要紧啦，我吼袂甲你计较，因为我今仔心情啊真好。啊，你今仔是找我约会啊？爹比吼，带我去见阿叔啊。啊？啊，伊是无爸无母哟，啊，无哪会带你见阿叔，啊，毋是带你见老爸老母。伊阿叔是医生，啊，开一间泌尿科诊所。伊今仔日吼，带我去遐做健康检查。人个约会拢嘛看电影、啉咖啡啦，伊带你去泌尿科做健康检查，啊，是对毋对啦？两个相爱的人啊，去到倒位吼，拢对。啊，阮爹爸安尼安排，嘛是为着我好啊。
你看。你看详细好不？这是代表健康检查，不是我的啦。你提伊的报告我看要怎？啊，不是我要来错啊。你不是一直怀疑讲代表身体不好？这份报告就当证明讲伊身体足健康诶。啊，你嘛唔免烦恼讲哦，我来去骗去啊。那一份报告顶悬咧一两三四个写数字，还著知影讲伊身体足好诶。总比你哦，早去偷看人放尿，偷看人换衫，搁较好。我哪有？啊！我不是替你把人捉回来啊！这你够良心嘛？那我甲伊吼，一定会当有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我看真拼啊！敢若见过人阿叔、阿老爸、老母也无见过啊，唔知人有介意你啊无？放心，因爸母啊看到我一定足介意，只要你哦卖走出来乱，我就真感谢啦。我就无咧好百姓用，啊！你也无好百姓用哦，你坐伫遐等我等啊。无聊，我不等啊，不等啊。一两千块去台东啊？安怎？生意有代志啊？无啦，就我伫厝头家李惠宏啊，一直甲我推销一款日本的米粉啊，啊叫咱进他进一款来卖啊。我想讲，迄查某囡仔用的物件，质量较白啦，唔才想讲问伊意见。啊，这种代志你家己决定就好，那就问质量。我，我有法度。你哪会无法度？这间委托行咱三兄弟开的呢，你嘛是头家呢。你嘛要学会晓讲，有一寡代志你家己做决定，唔是把你家己当作是工人司机，知无？好啦好啦好啦，我尽量啦。你嘛知我这样个想法简单啊，对无？我身躯敢若用敢若牛，无唔对啦，头壳都无恁两个真光啊。你想讲甚大？啊，志宏，咱拢无通知一声就走去台东，啊是有发生甚物代志了？哪有啥代志？啊，志宏忝啊，想要休困啊。啊，对啦，如萍要去台东急诊。哦，原来是拍针啦。啊，这志宏啊，伊也嘛无路啦。啊，你无补无够，莫讲些有诶无诶啦。来，家己去处理你。来。一放药膏，冰箱下要输，牛屎无一项。唔妥，啊这。这，免这啦，这恁有看到啦，免问我啦。咱真正要做一个经销商哦。业面有价，派人来签约。袂使安尼做啦，这个代志无志宏知影，咱无安尼做决定啦。志宏已经签好啊，伊同意啊啦。哪有可能？迄又是要恶心怪气啊，一人吃天的。迄你甲志宏讲恶心嘛，无可能大家合作啦。迄顶间迄三摊上，迄个三摊主来，志宏嘛直接甲回绝啦。你即摆意思是讲，我对你讲白菜就对啊啦。无啊，你犯小志勇啊，甲你讲了无欢喜，生气，毋知会走去台东也不一定。对啦对啦，志勇啦，志勇你兄弟啦，我毋是啦，不要紧啦，这件代事哦，免你同意啦，委托行啊，我是负责人啦，我讲会准算啦。我伊拄则讲我嘛是头家，嘛有权通做决定，啊毋拢讲，啊毋拢讲算的。啊有代事袂使参详，啊咱大家都。做安尼公家做生意，谁带你啦？无欢喜，你退出啦！上大诶，伊哪来讲话就讲到安尼？好啦，歹势啦，哎，不过一句话啦，敢拼才会赢啦。我唔对啦，做生意要赚钱，就是敢拼才会赢啦。有错？老先生，合约你拢看过啊？阮公司是尽量予恁上好的利润，这是别位无得找啊。条件真好，合约无问题。合约是无问题啦，有问题是恁啦，又是企业啦，甲又嘛小人部故意断阮的货，甲冲到海角，你无办法啊，再跟你合作啦。你点点啦，拜托好无？看起来恁三兄弟也未决定好势，甲阮游戏合作。安尼啦，
我等你协调好势了，接过来哈。免，我已经决定好，即马都让签约。这么爱，来这边请。这边请。安生，不客气。喂啊，恁三兄弟啊，你上有做生意的头脑，家在有你这决定，那无就白白失去这个赚钱的机会。恭喜恁啊！从今仔日开始啊，就是阮游社经销商，以后有钱大家公家赚。不错，囡仔准备好啊。会当用伊啦。算来是阿托呗。叫个声很轻，你真熟好。是啊，阿托呗人哦，足趣味哦，你定会介意的。来，我怎么才知影？原来做纺织这么辛苦着，我逐工伫山里安尼爬来爬去，回去了，我整理资料归档，一无失意啊，都去人传染着啊。只要有心哦，要把一件代志做好，不管有偌辛苦，一定拢会有好的结果。我原本嘛是安尼想啊，因为最近阮兄弟啊，常常为了生意代志伫冤家啦，我嘛是为着委托行好啊，想到想过。就是无了解。我相信你对工课坚持，还佫有打拼，冲过一直看着咱来。无听到你即个转去了哦，你兄弟啊，就会当较早同款，只要一个眼神，就会当知影对方的心内在想啥。就讲是安尼啊？一定是安尼。你唔是常常讲即局也袂输赢，人甲人的关系嘛是安尼啊。只要你有心维持哦，互相体谅，感情一定会改变的。这下你呢？做纺织对你这样辛苦啊，还安慰我这颗受伤的心？安慰你受伤的心哦，就跟纺织同款，拢是得甲人斗相共啊。虽然讲辛苦，可能会感觉会忝，也不过我的心不会累。我从来都唔知影，原来我女朋友比南丁格尔搁较伟大呢。嗯，即马知影嘛无算慢哦。也毋过，也是较紧振作起来，因为我是上喜欢迄个充满信心、啥物人都无法度打败的男子。对啊，我是谁啊？我陈志良呢？阿小妹，我来。阿托贝，你的血啊，甲心跳拢真正常。啊，这资料吼，我会交予医疗团医生，伊会过来助力行看诊。好。啊，那安尼我偌久才有法度搁看到你啊？上紧爱熬个月哦。啊，搁一个月哦。如萍小姐啊，我看你归去搬来台东住啦。阮这空气好，啊，风景搁水，重点是吼，阮这少年家拢甲我同款，生做足缘投的呢。阿托贝，多谢你啊。也唔讲如萍哦，已经有一个新的男朋友啊，就小弟我。原来恁两个啊，就是男女朋友啊。哦，真好真好。我来切水果给恁吃啦，哦，没办法啦，无要紧啦，卖客气，当作家己厝，哦，多谢你，多谢。哇，因家真侪些名利的车呢，你是不是蛮来研究名利啊？是啊，顶下我来的时阵哦，阿土伯阁有替我看面相的。还有哪讲？伊讲后盖才跟我讲结果。其实唔免看啦，你脸就好命，咱若无来拄着我。如萍啊，伊个面相啊，看起来是真好啦。
你看是不是？是不是？啊，不过吼，伊这世人啊，会过到真坎坷，命中注定会拄到真侪难关。啊，这人一生中本来就有难关啊，也不过我会做会度过。嗯，你讲了无唔对啊？但是呀、啊，伊这难关都是你。爸，伊又搁咧乌皮讲啥啦？歹势啦，阮爸就是爱讲迄有诶无诶啦。我这也含别人讲啊，是爱收钱诶。你是我吴如萍啊，真有缘，我才特别要甲伊提醒。阿土伯，多谢你。也毋过我相信，存好心做好事，你讲袂自然诶，宝贝。是啦，如萍小姐，你讲了真对。恁医疗团吼，将你照顾阮，提供费一定会甲恁保庇。有要紧无？我打到中间来，来，先坐嘞，先坐嘞，来。睡一睡，睡一睡。我看你的巴肚就大，是不是今日生啊？已经顺过啊。是不是爱叫三伯啊？今日隔壁川船长咧娶新妇啦，三伯一定是去你遐啦。阿兄，你紧去查咧，甲恁阿爸讲。叫伊去隔壁村叫，三步紧等来，较紧嘞！大姐，咱来去房间，我先替你检查一下，好不好？好。好，来来来。大哥来。谢谢谢谢。来来来来。哦。阿伯，你别烦恼啦，有如萍姐啊，恁新妇一定无代志。伊较早生阿雄的时阵，足紧就甲生落来，三步讲后一天吼。你赶紧，我是你烦恼，有我多等三步等啊！已经看到囡仔的头啊！金良，你对我立来，甲大家解释。啊！我做错啊！大姐，你要继续出来，无囡仔头伤大，卡伫遐伤久，我惊有危险啊！我知恁娘哦，无陪你身躯边，你现就惊起来。念过林江一定希望你哦会平安无代志啊，所以为着林江，还顾你的囡仔，你好好加油，知无？再试一次，好。再试一次，好。苏奎，出来。我无啦。你后悔啦？你要相信你家己，一定做会到。你去试看卖，去试看卖，一定会的，哈。再试一次，好。苏奎，出来！姐姐，哪能生不出来？你别想讲吼，你也生不出来。啊，你也想讲，你也生出来了，迄囡仔外口水啊，你也为着伊，甘愿付出所有一切，伊嘛是你永远心肝宝贝啊。有人安尼讲过啊。讲这个囡仔，伊天天做小天使的时阵，伊早就酸到像是伊的妈妈。伊即马一定想要看到你，想要和你抱条条，也想要吼知你该好啥物啊。我相信你，你一定做会到的，因为你是伊的妈妈，你是伊早就酸到这个世界上独一无二的妈妈。你得加油，知无？哈？我试试看。我试试看，妈妈放弃，来，苏奎，出来。我就讲嘛，一定做得到。你走吧，一定做得到。呀呀，哎妈，你弄好这钱啊？啊，无啦，这就是进前个银行贷款的十万嘛。什么十万啦？你袂记得啊？嗯。啊，就之前委托行买着无好茶米啊。嗯。我就想讲吼，坐落来厝内底可能需要用到钱，所以我就甲这厝提去贷款这十万块啦。嗯。啊，当然即摆生意做得好好啊，免用到是这钱啊，提去害啦。有啦，我嘛想安尼想，
我知影即卖委托行的生意真稳定，应该是无需要用到钱。嗯。也毋过，哎呦，你有意见哦？也毋过，我咧想讲吼，就无简单，即下些钱吼贷款落来，也无用到，可惜啦。嗯，你去阮妈听人讲，可能无欠人钱哦，是上快乐的啦。我知影啦，啊，不过我刚才想到进前细枪去用偷笑迄个情形，我就足惊。嗯，啊，我想讲，林刚哦，厝内底若有需要用到钱，都免死过去杭州啊。嗯，迄嘛是恁小弟乌爸母啦，唔知不过代志变成安尼，啊，若是细枪若头脑哦，伊绝对袂搁再有这代志发生。妈，啊，这做生意，敢有讲无需要周转的？啊！若要周转哦，到时再搁想办法啦。妈，你莫生气啦，我干那是好意、啊。好意好意，我讲啊，你就要较正啊赢啦，好意。就去喊人啦。我知啦，好啦，好，莫讲莫讲，好啦好啦，我明仔载提去银行开吼。真是人，管管欠你偌济，也是安那害你。我敢来当一世人，好好弥补你。发生什么事？我阳才要过，伊拄则打电话来，伊讲伊要甲我甲小飞抓回去，我要安怎？我要安怎？你阳才，你不是已经离婚啊？我不是条刚要骂你。我不得已的口中，
当初我想过另一个办法，我才选择找小妹逃走。你若去嫁了一种人，当初我不是我愿意，是你用强迫的方式。好了，我不到来带回小飞，我不得已只有答应给回。结婚了，你看看爱你买吧，伊那是心情不好，对我起卡动手。所以你这手的伤，就是一拍。严时尊，你大刚叫啥灯拍我？我规躯无一工无受伤，我母母娘子讲，我一个人艰苦不要紧，我可以当忍耐。也不过伊对小飞嘛是同款，有一天，伊啉上酒醉，伊竟然感觉是阿爷啊是小飞，伊想要甲伊抓起来杀。迄当初，我做甚清气啊？我赶紧拍命了准度数，啊！不过我命运好，我怎么惊？对我受折磨，所以我就下定决心，带小飞逃走。想不到，想不到，我是会做到啊！李红星，李红星，别紧张。你已经不是以前那个虽在人欺负还不知道保护自己的人，而且你现在不一样了，你有我，我会陪你做伙面对。来，再休息一下。来，是怎样他无缘无故汹汹走出来？伊不是无缘无故，这拢是要紧散布出来，要紧散，发现我户口的顶头，阿伯离婚的事实，伊在威胁我，我若是唔肯听伊的话，伊就要通知离婚。又搁是阿金山，真正是卑鄙小人啊！我即马来找伊啊！阿师兄，你莫去啊！你去找伊嘛无路用啊！我即马已经得死，你去找伊，只是让你家己惹麻烦。我无希望你为了我出代志，念头袂紧，你阁有一个家要顾。咱冷静落来，绝对有办法的啊！若算讲你坚持要甲伊离婚，伊嘛无得逼你啊，逼你一定要跟你做伙生活。我甲讲过，啊，毋过伊讲，除非我付伊35万，才肯离婚。啊，若无，伊绝对无可能把我母仔囝煞。35万。原本我冇想过，要包离开家，想骗伊。也不过，伊既然知影我的电话，恐惊姚金山，我已经甲伊讲不要啥代志啊。我是会当袂去倒位，就算我搬厝，我嘛无可能甲不要啥放来无管。伊即马是干那敲电话来，叫
通寄过两口，伊人就直接走来啊！是讲我个小妹是要安怎？我妹是要安怎？你莫惊，我会保护你个小妹，我绝对袂让恁母仔受到任何伤害。你讲伊爱博爱啉，若准讲35万给伊，伊敢会帮你煞？有讲过，只要我会当给伊35万，伊就会甲我直接约伫迄律师事务所。是够，一手交钱，一手签字，伊连消费敢无管，伊嘛袂甲我抢。有但是，伊一开嘴就是35万。我是要去倒位摕遐尼啊侪钱？你根本是伫遐为难我。35万，钱的代志我会想办法。你今仔日会变到安尼，我要负上大的责任。我绝对无可能让你一人去面对。好，小秋，你想要对我真好，因为你嘛对我真好。我的卡是电视让我欠你的。那是讲着巧，我甘愿欠的人是我。我知这段感情是我偷来，是我对不起秋风换来。我知我今嘛已经变作大家眼中上讨厌、上看不起秋人红色的歹查某。就算讲会予大家过嘴喏，将来爱落地讲，只要会当甲你做伙，我嘛袂后悔。无代无志，目睭皮那皮皮粗啊！目睭皮皮皮粗，好事来，歹事煞。喂，秋芳，今天有足无闲的无？无啥人客，行李回回啦。安怎？你打电话我，敢若想要问这哦？无啦，昨暗，予你等我等真晚啦，啊！你阁陪我食迄冷气的菜哦，我感觉真歹势啦，想讲要甲你补偿一下。补偿？你想要补偿啥物？啊，毋通免煮啦，我买烤鸭转去，一鸭三吃，妈甲囡仔拢最爱食。哎，你今日怪怪的。敢那人伫咧讲话，这机关藏伫咧仓库，其中必有缘故。雄雄对我遐尼好，敢讲你有做唔着什么代志是？啊，你无啊？你那雄雄安尼讲啊，敢讲对你好袂用着？我甲你讲算笑的啦，你对我安怎，我当然嘛知影。你知影就好。好啦，无下暗我就卖煮。啊，不过你若是用你哦，较早回来，你若知影，一定会足欢喜的。嗯，好，再见。嗯，哦，别哭，别哭。
你不要啦，你就好，我出去外口啊，你记住你，你去你，你去那芋头是变怎？妈，师兄，无惊无惊哦，妈，歹势啦，歹势。乖乖乖。这歹势不是对我讲啦，都要听师兄讲嘛。师兄哦，那变是变，我嘛是要你过好日子。哦，你安尼哦，你两个过安尼，不然你有什么事干啥？我先先让你拍拼。好啦，哦，乖乖乖，这小小哦，妈妈做唔对啊，喷射吼，惊着吼，喷射喷射喷射，好好搞，去，唔该。好啦，来啦。哦，乖，哦，无惊，好啦。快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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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好，来，叫我拿我。来吧，妈叫我。好的。哎呦，给你来，这好，有这有你给啊你瑞，给你拍镜，给你。哎妈，无紧啦，已经无代志啊。哎呦，所以无代志，你怕叫着惊啦。这油哦，记得饮了就无代志啦。唔系啦，迄内面有香火哦，我见囡仔年细汉，啊食落会歹腹肚啦。啊，这油都是拜拜，就有保庇啊，无代志啊，紧啦。唔系啦，我感觉是唔通，看食你这年细汉哦，我感觉卖我白饮啦，啊无安尼好无？你若袂放心，明仔我带你去庙里拜拜，安尼嘛是同款意思。是你比我较早带囡仔是无？啊，这个囡仔拍着惊你看安尼。你想法的啦，先生细汉的时阵，若拍到惊，我嘛是赶快往安尼给伊啉，那嘛是无代志，嘛是赶快饲到这么大，娶某生囝。我知啦，我老啊啦，我若做啥物拢给你嫌啦。我哪有你嫌你啦？我刚才是认为讲，这求神拜佛哦，并无唔对啊。也唔过，咱袂想过迷信嘛。啊，拜吼。但是这个香火的代志就是安尼啊，人医生讲话上好是莫安尼啦，莫安尼，你我这份也无差哦，你就讲做我吼，生意生意啦，我阿听阿摇啦，我若差哦，你就讲我代志怪伤济啦，我啥唔知，你就直直讲话讲做我无公平啦，你听到要听做，妈生的感情我又唔知啊，妈我真正无，还佫讲无，那无，你讲我。我太听阿瑶，还佫讲无？妈，我自头到尾拢无讲你听阿瑶呢，迄是遐个囡仔讲的，迄因为伊拢看在眼内。迄是你吼，定来甲囡仔面头上直讲，讲我听这个无听那个，所以哦，因才讲我无公平。吼，秋红，你明明就是要说人我无损感情嘛，我就跟你讲，我道理是听无信。是大人，我哪有可能做出这款代志啊？那无可能，也若无哦，阿玲反应那遐尔大，这明明就是你煽动伊，那无遐细啊？伊讲伊又唔叫阿妈。妈，囡仔人都是有遐个嘴，无遐个心，代志过就准拄煞，你又卖阁变古笑嘛？再讲，你若真正感觉囡仔是误会你，那安尼你就要改变你家己啊。是拢怪别人，安尼对你吼，甲囡仔感情一点放松都无嘛。你真敖啦，你真敖讲话啦，要不然你们袂记哦。你有哪有惊哦？到时阵你乱来做哪个大家啦？那时你有啥讲？啥物叫做成家不老成地个嗦？无惊无惊吼。要回去啊！嗯，我答应秋红要买烤鸭回去啊，今麦无去买就袂好啊。嗯，哎，这边啊，啊我有某有囝，你毋是毋知影，因是我的责任呢，对吧？啊，就甲你同款啊，啊你嘛是我的责任啊，我两边拢免息较差，对吧？好啦，只要你心内有我，我就真满足啊。我袂去破坏你的家庭啊！嗯，紧买买，紧回去。嗯。哎。
等起妈想我。嗯，叔叔安那了，明仔有闲哦，我来找你啊。嗯，我就跟你讲，迄囡仔是拍着惊着，你都唔相信啦？哭几暝啊？哭啊，即摆才哭定。来啦，姐哦，我昨去庙野求的平安符，甲挂身躯的，只有过过路，会较好困啦。妈，这平安符锁啊这么长，后日惊讲若看到囡仔暗困哦，暗下一变来变去，一去电着袂喘气，安尼危险咱买啦吼。嘿，你这做是无闲咯啊！我进公司你拢甲对家呢，啊？拍着惊着我用迄皮肤泡水互伊啉，你若讲袂用啉的，你咪拍不倒，我嘛是听你的啊。我即个好心专工去求这平安，袂转来看。你也有意见？无啊！啊，当初我是委任，啥物拢反对啊！啊！妈，你先来别安尼想啦。我刚才是考虑到囡仔的安全，惊伊有危险。啊，若是无危险的，我拢照你的意思去做啊。哦。啊，那你安尼讲的意思是讲，我会故意害伊囡仔就对啦。妈，像侬我即摆讲的每一句话，你拢要想去别个所在，我想我到底要安怎做，才能跟你讲话啊？哎、欸，好，等，秋凤，你在那干嘛讲话啦？啊，像哪样啊？哎呦，世昌啊，你即摆等下穿拄好啦，你替我讲一下公道的啦，我无吵你啦，我是听无咧。妈，我知影你孝顺，也毋过毋是每一个方法拢适合囡仔的。是佳玉，伊惊到阿妈要给伊啉有参香菇的水。我想讲囡仔遐尔细汉，安尼食歹腹肚，安尼有啥物唔对？还佫有拄只，妈提这平安符，迄锁遐尔长，我惊讲哦，挂伫颔棍啊，暗时你困冰的冰起去颠掉，袂喘气，安尼做佫有啥物唔对？对，好，只要是为着囡仔。啊，那做拢是对的啦，啊，囡仔无代志上重要嘛，吼，咱卖阁讲啊，来，妈，食烤鸭啦，哇，这秋风哦，特别甲我讲的哦，讲你上爱食这间，我专工去买，来，开小姐，哦，变啦，哼，你即卖哦，娶我是补的啦，你唔捌替我讲到半句啦，你讲位倒位去啊，啊，就无安尼你，无，正常爱好食变的黑菇，只用到甲大细声啦，啊，即卖咧。阿兄，让伊顾到安尼惊着，我讲伊两句尔尔，伊就搞红声，那让别人听着吼，连做你是大家，我是媳妇啦。要哪有可能啦？秋，吼、哦、妈，秋风绝对无这个意思啦。哇、哦，好啦好啦，拜托啦，干嘛回事嘞？免，是你老话挂在家有心，敢回事嘞嘛无心，无爱听啦。我生到你这后生无路用啦，无采我咧辛辛苦苦甲你撑大汉，哦，你才肯定要你病啦。你之前我甲阿学咯，讲秋风我熬顾家带囡仔，也无像甲看起来唔是呢，伊是足欠卡、足歹斗阵的查某人。你哦，你若做讲你安尼。听无嘴大富贵，真拼的啦！好啦，妈，拜托，莫搁念啊！你真正要看到阮阿母冤家，你才欢喜是无？莫搁讲啊！来啦，吃烤鸭啦！你出来吃啦！我是老母，要要死哦啦！妈，哎呀，你也不是不知啊，阮妈会生，
你一句来一句去，我就歹做人诶。你抓准我家己安尼哦，这么侪年来，我毋是感觉袂出来呢。不管我做什么代志，骂伊就是无满意。若毋是我已经先死的，伊可能早就叫你跟我离婚啊。你哪有可能啦？我妈哪有可能无介意你啦？来来来来来，拜托拜托，卖乌白想啦吼！我承认，我妈有淡薄仔烦，也不过你的个性你嘛爱注意啊，对无？讲话卖遮直，你若是会当参取桥奶奶，讲话较甜啊，不然个妈就袂安尼啊，对无？妈，我跟你讲啥事？无啦，都有一间我看到桥奶啊，干妈在开讲啊，有讲有笑呢，我唔知会我想到。有啦，有人捌甲我讲过，也毋过我安怎学就是学袂晓啊。林刚，我再来请教，看到底是要安怎做，最好都做一个随你个人能介意的媳妇。无啦，伊最近有淡薄无闲啦，有代志啦。啊，有啥物代志？啊，对啊，金山，讲要让伊俱乐部开袂落去啊。佫牵拖玉莲红婿出来，讲要让玉莲歹看了。有啊，我俩阵已经离婚了呢。伊那袂离婚啊，啊，进前就是哦，伊那哦一直拍玉莲啊，玉莲才带小飞离家出走啊。落叶金山啊，甲小飞甲玉莲伫甚物所在报伊那知影啦。啊，即马玉莲伊那讲啦，无摕35万出来，绝对无可能放人甲伊离婚啊。35万，玉莲哪只可怜？真正虽然无性命呢，我今麦就管好一个小飞安全，无看呢啦，都予因两个来咱兜大几工啊。袂用得啦。为啥袂用哩？啊无啊，啊叫恁迄个翁婿一听都毋是好人啊，咱有四个囡仔呢，万一若是牵拖着，有啥物危险，免啦。对，我若无想着。今麦上重啊！就是迄35万啊，无迄35万哦，玉莲根本就无法度脱身啊。因为这条钱哦，肯定是提不出来。师兄，之前玉莲跟咱斗三工安尼济，而且卖拄着困难啊，咱这边若有法多斗三工，咱就尽量共帮忙。家在尾啊，救护车有来啊，该阿姊个囡仔送去病院啊，相信即马还是平安无代志的。你甲大姊讲遐话，真正让人就感动的。你嘛真厉害啊，自头到尾拢这样认真着。你较早够听真辛苦。其实我伫实习的时阵哦。干那甲医生做伙才辛苦，像咱拢无一个人处理过。嘿，安尼讲起来真大胆呢。伊有你爹啊，你袂记啊？咱是哪去生的？我嘛是安尼想啊，迄个阿土伯，真是乌白乱讲。我啥物？我是个难关。你是帮助我渡过难关的桂林。你敢知影？我是卖秀才。以后你生囡仔时阵，我一定要陪你上。你讲这什么意思啊？奶奶囡仔。一年才就够足诶！你看，有流星诶！你哪无想啊？因为我忙啊，这段时间啊，就是这样。
天愿意，你万定要辛苦你。奶奶，你嘛会答应我？因为不离开我。我答应你。若是当卖转去，永远留伫你的身躯边，唔知偌好。天志了，我嘛想要当伫你的身躯边，不过你爱等去做工课，我爱继续去别的所在服务。我来做工课哦，昨下我靠阿勇的，伊甲我讲，强哥甲勇哥那边已经签约啊，以后就是经销商啊。这刚是昌哥家己做的决定。我之前是跟阮姊也讲，我是无反对啦。不过，昌哥无等我回去，就跟人签约，对我小可无尊重啦。昌哥应该是着急要趁钱，才会无等你回去，就家己做决定了。